Hello， 大家好，我是呆萌兔。这期视频继续来拆魂斩2019的会场限定，终于轮到我们的 MB 系列高达002了。那这款002啊，官方给它起了个名称是叫设计师蓝，意思是说啊，请来了海老川兼武，专门为了这一次魂斩而全新设计了一个配色，推出了这款产品。那如果换一句比较通俗易懂的话来说的话呢，就是啊，换色骗钱嘛。那官方定价呢是消费税后26800日元，哇，这个定价相较于出版的002来说呢，是贵出了非常多的。那包装呢，同样也是和之前有分享过的几款产品一样。它会有一个封套，那将封套抽掉之后啊，露出来的呢就是正常的 MB 版本产品的包装风格了。那因为00系的 MB 包装风格啊，他们都是差不多的，所以说这里呢也就不再多说废话了。那唯一想说的一点是，这次产品在封条处的地方可以看到是破天荒的使用了圆形的封条，那这一点呢可以说是很有效的防止了玩家们在做二手交易的时候啊，以次充新的现象发生啊。那这里呢给大家做一个参考，购买的时候呢可以注意一下。那废话也就不多说了，我们直接来开箱吧。在内包的风格上呢，也是和出版的产品是差不多的，会有一份说明书，然后上层的吸塑包装当中装着的是升降机以及升降机所使用的小地台和支架，然后下面这个泡沫盒呢装着就是本体了。那我们直接把这个盒盖也掀开看一看。那掀开了盒盖之后啊，这边呢是本体，然后这边呢是武器、地台、支架，在这个地台的下面呢还会藏着一些替换的手型和一些辅助的支撑。直接进入主题来看今天的本体。那今天这款高达00啊，全高呢是18厘米左右，在不带任何武器装备的前提下，裸机重量273克。那这些三维信息啊，和2013年发布的00啊出版是差不多的，包括在产品的结构设计上和那款出版的产品呢也是差不多的。那今天这款会场版的产品主要有改变的地方呢，还是集中在它的配色方案的设计上，就和去年那一款 SF 的会场限定呢是差不多的套路。所以说这期视频呢还是想把更多的时间用在这款产品外观造型的观赏上。那光用嘴说可能大家还并没有太直观的理解，所以说这里呢还是取出一台原版配色的002来做对比。那细心的小伙伴呢估计已经注意到了，就是萌兔拿出来的这一台高达00其实并不是2013年的002的产品，而是2017年发售的高达007舰的产品。那大家要问为什么不拿002的出版来做对比啊？其实非常的简单啊，就是因为那台002呢实在是年代太过于久远了，早就已经拿回中国了，现在不在手边啊，所以说无奈的只能拿一台这个002舰的产品来做一下对比。那没有关系啊，007舰和002其实身上的配色呢并没有什么太大的区别啊，就一些这种小迷彩的地方有一些改变而已，整体的配色呢是差不多的，那就凑合一下吧，就用这个007舰来做一下对比。那把两款产品并排放在一起做对比之后，首先最一目了然就能够发现的区别，就是这一次会场版的产品在身上多追加出来了非常多不规则的切割迷彩，它们的颜色呢通常都会比主色稍微深一些，白色的地方呢用到的是深灰色，蓝色的地方呢则用到的是深蓝色。这些切割迷彩的条纹乍一看上去是非常的杂乱无章，没有任何的章法，但是只要仔细观察一下，其实就不难发现这些迷彩在装甲和装甲之间其实是有连贯性的。比如像它的这个侧裙甲、大腿甲和前裙甲之间啊，这块灰色的迷彩就是联系在一起的，包括它的腿部呢也有联系，还有肩甲处的地方呢也是相同。那这种有联系的切割迷彩在高模的制作当中啊，萌兔喜欢把它叫成叫大迷彩。那这种大迷彩的做工呢，通常给人的感觉呢就不会太过于杂乱，并且呢还可以非常好的凸显出机体的那种块面结构之间的立体感。但是这些切割迷彩如果要用在量产产品上的话，对于涂装质量的要求就会非常的高，因为外甲的形状是非常不规则的，要用夹膜来涂这一种切割迷彩的话呢，它的边缘啊就很难做到锐利，特别是在小面积上有比较大转折的零件上啊，这些个迷彩的涂装在边缘处的表现呢就不是那么的理想了，部分的地方甚至有那么一些这种虚边迷彩的感觉出来了。那这些小问题呢应该算是量产产品在工艺上的局限性了，并没有什么太好的解决方案，只要整体啊并没有什么太严重的色差和边缘的太模糊的情况的话呢，总的来说还算是可以接受的，那这款产品呢也还算是不错吧。除了切割迷彩之外，其实在机体的整体配色上啊也是做出了极大的改变。那会场版的白色可以看到啊，它并不是纯白，而是非常淡的浅灰，蓝色和红色的部分呢则是做了降低色彩饱和度的处理，机体身上深浅色块饱和度一增一减之后啊，就让整体配色上给人一种低对比度的感觉。相比于原版红蓝白色块有着鲜明反差的配色来说啊，会场版的产品呢看上去就会更沉稳一些。
再来看细节上的改变，首先全身上下所有原本使用黑铁色的部分啊，这一次会场版的产品呢全部都把它改成了深紫色，而且这些深紫色啊使用到的都是普通的涂装工艺，所以说在把玩的过程当中呢是会有掉色风险的，特别是金属零件的漆膜通常都不太结实，所以说在把玩的时候呢需要多加小心一些。在腰部、脚掌等红色的部分，除了刚才有说过的降低饱和度之外，表面还会有一层珠光漆，在光线的照射之下呢是会折射出淡淡的紫色的。在胸部的散热片和头部天线处的零件颜色上呢是从黄色变成了金色，那这个金色也是有涂装的，所以说不用担心它的发色非常屎黄。极限电容的透明遮罩零件呢从原本的翠绿色变成了现在的暗绿色，那零件的颜色变深之后啊对于文字的可视度会有一定的影响，但是呢却能很好的融入整体的配色方案当中，让整体的配色会显得更加协调。那如果要给这两款产品在配色方案上做一个比较直观的比喻啊，那原版的配色呢就像是严格遵守设定的直喷作品，但是会场版的产品呢则就像是大神的改色喷涂作品。那说到大神啊，突然之间意识到今天这款会场版的00啊在颜色上会非常像一位高模圈老前辈逍遥大叔早年的那个配色风格，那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他的作品啊。那门兔我呢是打小就非常喜欢那种逍遥蓝的感觉的啊，怪不得今天这一款会场版的配色门兔看着会这么的顺眼啊，原来是这个道理啊。至于本体在结构和可动性方面的详细把玩呢，可以参考一下门兔之前00七件的那一期视频，本期视频呢就不再重复一遍了，链接呢会放在简介栏当中。那高达 W 莱达和它本体同样重要的还有它背后的升降机小飞机啊，那这次产品当中呢自然也是有所附带的。那升降机小飞机在涂装方案上呢自然也是要和本体保持一致的，那通体呢都是以这种浅灰色和这种低饱和度的蓝色为主，加上一定的这种一印的点缀还有切割条纹什么的都是相同的风格，整体的这种协调感都是很强的。在机头处的地方原本是会配有一块透明橙的舱盖零件，那如果不喜欢这个颜色的话呢可以把它摘除，然后换上一块白色的舱盖。那换上这个不透明的舱盖之后啊，可以看到会有一条迷彩条纹直接贯穿舱盖过去啊，整体的连贯性非常强啊，相当的好看。翻到肌肤部还会看到有三个这个起落架的设计造型，那因为它是宇宙机啊，所以说起落架呢就是三个支撑，这三个起落架呢可以啊往内侧进行收缩，收纳进去之后起落架隐藏的非常好，而且整体的外观造型呢也是非常的平整。那不但如此啊，在它的肌肤部呢还可以再插上一把这个吉恩大剑三，哎，直接卡上去之后啊就变成了这个小飞机带着剑飞行的状态了。那除此之外，这架小飞机身上还有很多隐藏的可动小机构，比如它的机翼两侧可以进行摇摆，然后前方的这里呢也可以张开合拢，然后机翼的最外侧这块蓝色零件处的地方呢也可以进行进一步的这个小幅度展开，在机尾处的零件处呢也有一定的这种展开联动结构啊，这种小机翼呢中间这一块零件啊往外侧一拉，它这四片叶片呢会自动的联动展开，还是挺好玩的。当然升降机小飞机更重要的玩法呢还是要和本体来进行合体的，那合体之前呢需要将它这个两侧的机翼呢先摘除，然后拉伸机身的后半部分啊，并顺势向下进行折叠，这样子的话呢就完成了变形前的这个准备工作了。然后再拿出本体，要在它的本体身上安装升降机的话呢，首先要对它的太阳炉呢做一定的零件替换，把原本的太阳炉呢先拔掉，然后装上一个带有连接杆的太阳炉，那这个太阳炉呢是具有旋转机构的啊，可以听到有咔嗒咔嗒的声音的。那除了可以装太阳炉之外，这边还可以再装上另外的这个粒子储存罐啊，也是相同的零件，可以装在它的这个肩部。那装上去之后啊，可以看到这个下面呢会有一个这个小的插销，在这个插销上插上刚才拔下来的两片机翼，可以进行旋转的啊，插的还是挺牢的。然后另外一边呢也是相同。那这个粒子储存罐呢，同样也是可以旋转的，内部同样也会有齿轮关节。然后呢再翻到背后正中间会有一块盖板，将它这个拔掉之后呢就会露出一个连接的孔洞了，再把刚才已经变形完成的这个机身的零件插在它背心中间的这个孔洞当中，注意啊在这个上面呢还会有两个小卡扣要卡在它的这个背后零件上啊，这样卡进去之后啊就完成了全部升降机的安装了，安装的过程还是非常简单的。那装上了这个升降机之后啊，00就变得非常的帅了。那因为它的升降机啊身上是没有用到任何的金属零件，所以说重量呢并不会特别的重，所以说装上本体之后啊，即使这个凸出来这么大一块也不会影响到它的自立性啊，站的还是非常稳的啊，不会往后倒的。
剩下的武器配件方面会有两把吉恩剑二，同样呢也是还原设定，可以还原出剑和枪的两种状态啊，只要做一下简单的变形就可以还原出两种状态了。然后呢还有一把这个吉恩大剑三啊，这把剑三在剑刃处的透明零件上做的是非常的漂亮，它这个蓝色是那种淡淡的蓝色，通透感也好啊，还是发色也好，是非常的漂亮，我们都相当的喜欢。还有呢就是在它这种剑身处的地方呢，也是根据主体的配色方案，把原本黑铁色的这个剑身啊变成了这种深紫色，同样也是可以进行一下折叠，还原出枪的状态。那下面呢还会有两块这个盾牌，那这两块盾牌在正常情况下呢是安装在它本体的这个太阳炉两侧的，那不正常的状态下呢是可以进行一下变形，然后首尾相连变成一块完整的大盾，哎，装在它的手臂后方的。然后下面呢自然也会有两把高达祖传的这个筷子光剑啊，那个剑刃处呢用这种透明的红色零件，然后这个剑把呢可以独立的分离插在它的后屁股上。然后下面这一堆呢就是辅助的支撑杆零件，那大家都知道啊， MB 的产品嘛通常会发生关节松动的问题，那如果你的屈肘关节发生松动举不起这把大剑了怎么办，那就可以用产品当中所附带的这个辅助支撑杆的零件来稍微撑一下啊，就可以举起这把剑了。替换手型方面呢总共有四对，其中三对啊都是为了拿武器而存在的各种各样的这种空心拳，剩下的一对呢就是五指放松用于摆 pose 时候所使用的啊这种手型。现在大家看到的这两个呢就是产品当中所附带的支架地台了，大的这一个啊是给本体所使用的，小的这一个呢则是给这个升降机的小飞机所使用的。两个地台在配色上呢也是为了点题啊，所以说用到的是和本体相同的这种低饱和度的蓝色，加上一定的白色的条纹迷彩，那这个整体的配色呢还是挺好看的，特别是和本体放在一起之后，两者之间的呼应还是挺强烈的。最后再做一个简单的总结，今天把玩的这一款2019魂展会场限定的 MB 系列高达002，在本质上是一款同模换色的产品，和出版相比在质量上并没有明显的优劣之分，只看你更喜欢哪一种配色。在定价方面虽然说会场版比出版呢会贵出不少，但是考虑到身上多出了很多的切割迷彩，在工艺上是需要追加出很多的制具和人工的，如果把这些成本都算上的话，其实定价呢也还算在合理的范围之内的，当然啊前提是你能够原价买到才行啊。好的，那视频的最后呢还是不要忘了给我点赞投币收藏及分享，想要收看更多精彩模样分享视频，不要忘了订阅或者关注我的频道，那我是戴萌兔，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